掌声欢迎我们的一日店长 Fashion Sister 的果果，欢迎店长好。哇，好，哇，今天粉丝朋友很多哎，我们先请果果来跟大家简单打声招呼好吗？来一位，哎呦呦呦，大家好，我是果果，大家新年好，喂，好，欢迎我们的果果来到我们的现场。今天呢，莅临到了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的一场戏，我想非常开心你的到来，因为什么？因为大家都知道嘛，我们的果果其实在那个我们的全明星运动会的节目当中呢，是担任了红队的队经理，所以你平常就是会帮大家加油打气，对不对？处理一些队里的事务，这样。哦，对，没有错。所以今天呢，来到我们是呢来帮我们加油打气呢，相信在未来呢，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呢业绩一定蒸蒸日上啦，一起加油。对，没有错。好，那今天请发大财，没有错。好，那今天相信我们店长呢，在我们出场之前一定有先到我们里面来走走逛逛呢，有没有看到我们新的门市？有没有什么一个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呢？有啊，我觉得门市很大很漂亮，而且这种现在地理位置超方便，就在高雄民族的全国店总里面。对，所以如果大家想要来选购商品的话，地理位置很方便，全部东西都逛得到。对，相信可以看到我们里面的就是设备非常的齐全，像是我们手机啊、平板、手表，或者甚至对什么都有。想要买什么的话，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全国店子哈。那刚刚里面逛过一圈，所以你一定有看过我们的手机，有没有哪一款手机是你最喜欢的？应该很多人都知道，就是我真的觉得这支手机非常厉害。对，就是 Z Flip 3。Z Flip 3是不是折叠的那一支？好，我们请工作人员来帮我们出场一下 Z Flip 3好不好？哇，机会很难得，大家想不想要请果果帮我们拍一张照片？要好不好？我们给大家拍一下简单的照片好不好？哇，可以看到呢，果果拿着我们的 Z Flip 3，而且它的颜色是日落紫色，非常的符合到了我们果果的气质。可以看到呢，非常的漂亮。它目前呢正在展示的是我们非常厉害的旗舰明星商品呢，也就是我们 Z Flip 3，日落紫色，而且可以看到呢，它是一款折叠手机呢，它的折叠次数可以高达20万次，20万次呢，相当于100次，你可以折5年的都不是问题哦。哇，非常厉害的一只手机。好，我们再给大家最后3秒钟的时间，好不好？我们正前方的镜头，好，3、2、1，我们媒体朋友还有我们摄影大哥，大家应该都捕捉完成了哈。好，我们把麦克风呢再交回到我们的果果的手上。好，那其实我们这一支的手机颜色呢，它其实有很多样化。除了刚刚你手上拿的紫色，它其实还有石墨绿色、柔丝白色，还有幻影黑色，非常多的颜色可以让大家去做一个挑选。说颜色之余，你有没有觉得还有哪一个你觉得很喜欢？比如说它的外形。我觉得它的外形就是，因为我觉得它第一个方面让我很惊艳的是手机居然可以折叠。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因为女生手很小嘛，它折叠起来就是像女生的粉饼一样。它联想力很好，对，就是像粉饼一样，因为女生很多那种小包包都可以放。然后我觉得最厉害的就是它外面还有封面屏幕，所以其实不管在里面、外面，你都可以直接做自拍。对，很方便哈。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哈，这个封面屏幕呢，它是1.9寸，可以快速的让你，比如说看时间、电量、通知、讯息，甚至接电话、拍照，今天通通都可以，非常方便的1.9寸的封面屏幕。那除了前面封面屏幕很方便之外呢，我想问一下，果果你平常会自拍吗？对啊，我就是刚才觉得这个自拍功能，就是每个女生应该都很重要。对，非常方便，而且它是折叠的，所以其实你应该想要手机。你想要立在桌上，对，你想要就是折几度，今天其实都可以。对，因为像女生可能拍照的时候，很多角度手机太大不好拿。那我觉得它这个就刚好一手可以掌握。最厉害的就是你不用脚架都可以放在任何地方，有很多角度拍照。哦，那我放在桌上，我要怎么拍照？比武就可以拍照了，比武不用去特别准备遥控器啊那些的，这么方便，一机就直接完成。哇，那我们直接 demo 给大家看好不好？我们邀请我们的店长果果呢，来跟大家来自拍一下，可以看一下呢，果果现在呢来凹着我们的折叠手机呢，然后是不是来一个比武自拍？想要大家自己找饭吃吼，找镜头吼，来看一下。来，我们左边右边的朋友都照顾一下好不好？来，很方便。
面其实比武，我们的手机就可以进行自拍的动作哈。哇，有没有好可爱？来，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照片，其实很方便，比武就可以轻松的去做一个自拍了。再捕捉最后几张画面好不好？哇，好漂亮，很可爱，而且又非常的方便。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我们三星全手机都可以这么做。你今天放在桌上的话，比武呢，你就可以做一个自拍的动作了。对，那谢谢我们果果带来的一个就是产品的一个分享。那今天既然刚刚你分享了这么多，我要来考考他们刚刚到底有没有在听我们的讲。好，对，那我们现在呢有准备一个活动呢，叫做快问快答。如果你答对的话，你就可以获得我们果果的照片。对，那规则很简单，待会儿我们数到三二一的话，请大家把手举高高，声音大声的喊哪两个字，大家知道吗？三星，没有错。那我会数三二一，那这个重责大任交给你。可以，那给你选。我是说给你负责喊啊，不要这样子，我负责喊，给你选了，好不好？好，我们先请果果呢来帮我们出一下第一题是。好，请问 Galaxy Z Flip 3的封面萤幕是有几寸呢？等一下哦，因为我们会喊三二一哦。对，好，准备好你的小手哦。好，三二一，揭晓啦！哎，是不是有一点不整齐啊？对，有一点不整齐，不能偷纸哦，偷纸就算了。我们再一次好不好？要记得这样。好，三二一，三星，对，好不好？三星，对，来，我们题目有一个先生的表现很好，对，再快一点点。好，那我们再念一次题目，好。好，请问 Galaxy Z Flip 3的封面萤幕有几寸呢？好，三二一，三星。哇塞，这个我们这个前面黄色这位妹妹是不是？请问答案是什么？非常有朝气。封面萤幕有几寸？一点，再次，封面萤幕有几寸？我们刚刚有跟大家讲，那很超快，好，好，那没关系，我们把这个机会让给别人好了，因为还有下一题，还有下一题，对对对，好，再准备一次，我们封面萤幕有几寸？三二一，三寸。好了，这个先生来三次都很标准，来，请问有几寸？送给我们的幸运得主哦。好，紧接着刚刚是第一题暖身题，我们剩两题而已，大家把握机会好不好？没错。好，请问 Galaxy Z 旗舰折叠开合可以高达几次呢？是几次呢？来喽，三二一，三星，三星。好， OK， 给他看看，还是得给他看答错。好，几次？25万次。答对了，恭喜答对。协助帮我们送一下礼物哦。好，好，紧接着这是最后一题了，最后一题，好不好？最后一题我们看一下。好，请问使用 Galaxy Z 旗舰折叠系列自拍的时候，比哪一个手势就可以完成呢？之外呢，相信大家对于我们三星的产品一定有更深入的了解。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活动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请问一下，我们月底什么节日要到了？农历要过年了，对不对？那其实我们一年一度的新年春节即将到来，过年的时候你会不会买新衣服？会，哎，常常都买。哎，每个月都在过年，对不对？过年。好，那过年的时候呢，大家要买新衣服、新手机、新家电的之余呢，那请问一下，大家会在你们的门上贴新的什么？春联。对，我真的觉得今天这机会真的很难得，因为邀请你来帮我们写春联。好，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上一下我们的书法用具以及我们的桌子哈，来，我们小心脚步。那请我们小天使帮我们准备一下手机，来帮我们果果进行录影，要待会儿呢来给大家看一下。好，
想一下，你有没有今天有什么话呢？想要来就是提词，然后来送给我们的门市呢？你觉得老虎很好发挥？其实这几天一直有在苦练书法的部分，其实刚刚在书籍师就是还没有上场前，他也还是继续在写，就是一打开书籍师的门他就是在写。好，我们其实过年要到了，所以如果大家呢还没有准备好你的过年礼物的话，赶快把握机会，因为来到了我们全国电子呢，明天开始呢我们会有一个破盘优惠价，破盘杀很大的，如果想要来选购我们三星的手机、三星的电视呢，我们今天现场呢都会有非常多这个优惠呢要来送给大家。那当然呢，待会儿在我们活动最后，还有一个1元竞标呢，要来让大家呢用非常优惠的价格呢把我们的产品给直接带回家咯。好，我们看到我们果果呢已经先完成了第一个字，目前呢正在第二个字。所以你平常来，我们来看一下，请我们的小天使协助一下。所以果果平常是有在就是写书法的吗？小时候小时候有写过。小时候有写过，不是很标准，那我觉得书法很好玩。原来是这样子。好，我们现在果果呢正在写第二个字。第二个字就是他刚刚有提到的嘛，我们今年是虎年，所以第二个字是我们的虎字。那待会儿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果果到底送了我们哪一句成语，要来给我们门市来祝福我们的一个全国高雄民族都可以业绩长虹呢？我们来看一下哈。然后以及今天现场的所有的好朋友，今天我们的优惠非常多，体验非常多呢，跟大家讲一下呢，待会儿我们会邀请果果呢来到门市帮大家进行结账的动作。前十名有结账的朋友呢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签名，加上拍照，加上合照哈。所以请大家呢待会儿呢记得把握机会，待会儿我们会邀请果果来到柜台帮大家结账，那到时候呢大家再来帮我们就是进行结账咯。好，目前呢我们写到了第四个字。哇，我觉得你写的蛮好的，小时候写过，然后长大没有再练，还可以写得这么好。你的那个尾巴的勾都很厉害耶。有吗？有啊，还有你那个第三个字的那个最后一横也非常的强。没有，我觉得应该比我厉害非常的多。好，我们写完了。好，请我们的小天使帮我们展示一下我们的手机影片呢，给刚刚我们现场朋友看一下。那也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帮我们协助呢来收回一下我们的桌子跟我们的书法用具。先给大家看一下呢刚刚果果的一个就是写书法的一个影片，写春联的影片，让大家来看一下哈。好，看完了影片之后呢一定要来看到我们实体啦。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果果要送给大家的呢就是虎虎生风。我想请问一下果果，怎么会想要来挑这个送给我们的门市来当做一个祝福呢？因为今年刚好就是虎年，然后除了就是祝福新的一年的开始，就是希望这个虎虎可以带给我们有财富啊、健康啊、成就都可以很丰收。原来是这样。哇，真的谢谢果果对于我们全国高雄民族门市的祝福哈。对，祝福我们三星智慧馆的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可以新春发大财，以及虎年行大运，业绩滚滚来。哇，今天真的非常的开心。那现在我邀请果果来帮我们拿着春联来跟我们来拍一张照片好不好？我们先看一下正前方的镜头咯。好，我们可以多摆几个 pose 让大家捕捉一下我们美美的画面咯。好，我们右边的朋友也照顾一下。哇，今天机会真的很难得，邀请到我们一日店长果果来到现场呢，来帮我们呢提笔写下祝福呢，要来送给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呢，来祝福我们业绩滚滚来咯。哇，相信呢有果果的祝福呢，一定可以在我们的像是在我们的全民运动会里面一样业绩红不让。好，最后我们正中间再来拍一张，我们看一下正中间的摄影师。好，3、2、1。好，谢谢我们的果果。那我们请工作人员呢帮忙把春联收下来好不好，来送给我们的门市呢来当做我们的祝福了。好，我们给
给果果一个掌声好吗？谢谢果果。好，我们先请果果呢，先在我们的左手边呢，先稍微休息等待一下，因为马上就要来进行呢今天非常重要的剪彩仪式了。接下来最重要的时刻到了，我们请工作人呢先帮我们把彩球就定位，因为接下来呢，我们今天呢现场长官众星云集，我们待会邀请到的长官，唱名到的长官呢，要麻烦长官移动您的脚步呢，来到我们的舞台前。那等一下呢，我们在拍照在剪彩的过程中呢，也请长官先不用戴口罩，没有关系哈。好，那也先请帮我戴上我们的手套以及脱下口罩，因为马上我们就要来进行我们的剪彩仪式喽。那各位现场所有的好朋友，欢迎来到我们今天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我们要即将开启我们崭新的一面了。好，那大家准备好了？好，首先，那我们第一个呢，要来邀请到的长官贵宾呢，哇，是我们非常厉害的，从我们台北刚刚赶下来的，来莅临我们今天的一个开幕庆的一个剪彩仪式。好，首先呢，邀请到的是台湾三星电子总经理郑友焕，郑总，欢迎，耶，欢迎郑总来到我们的台上。好，紧接着呢，今天既然是在我们的全国电子呢，一样呢要邀请到我们全国重磅的长官，让我欢迎全国电子总经理林振声，林总，欢迎！哇，两大帅哥见面了。好，紧接着呢，让我们邀请到的是台湾三星电子行动与资讯事业部业务经理李正博 ，Clay， 欢迎！耶，欢迎长官来到我们的舞台上。好。是，让我们欢迎到的是台湾三星电子通路行销协理刘嘉元 Simon， 欢迎！哇，欢迎以上四位的长官。接下来呢，请工作人员帮我们协助呢，来递上剪彩用具。好，我们非常感谢呢各位长官以及贵宾呢莅临今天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呢，与我们一起见证这个隆重开幕的时刻。那我们待会儿呢，请长官先不要剪，我们要先看一下前方的镜头呢，请工作人员协助拍照，来欢迎各位现场贵宾呢拿起您的手机拍下这个纪念的一刻。好，我们假装打开剪刀，先不要剪哦。好，我们看一下正前方的镜头，有一个穿得很像交通人员的大哥，挥挥手来，挥挥手，先看他。好，好，我们右手边的媒体朋友也看一下，右手边的媒体朋友以及我们后方的粉丝朋友，欢迎大家呢可以拿起你的手机相机来捕捉这个非常难得的一刻哈。好，以及我们左手边的媒体朋友，左手边的媒体以及我们粉丝朋友呢，可以来看一下镜头喽。好，准备好，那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剪彩仪式准备开始，我们待会儿倒数三二一，请各位长官准备用剪。现场所有好朋友们，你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是不是？好，倒数三二一，请用剪。耶！三星智慧馆全国高手民族门市正式开幕，非常感谢各位长官及贵宾的莅临，与我们一起为三星智慧馆全国高手民族揭开序幕。耶！谢谢所有的长官。好，我们请工作人员来协助帮我们收回一下剪彩用具以及我们的彩球啊，今天真的是非常的开心哈。谢谢我们所有的长官呢，来到我们的现场，以及我们现场所有的嘉宾朋友、媒体朋友呢，一起来见证这个非常重要的时刻。然后一样呢，请我们工作人员协助呢，把彩球呢，我们可以来收一下我们的彩柱喽。谢谢。好，也先谢谢我们所有的长官，我们长官可以先右手边来休息一下。那接下来请郑总留步一下，因为今天真的是非常的难得，是我们的开幕庆，我们要邀请到的是我们台湾三星电子总经理郑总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掌声欢迎郑总！哇！各位贵宾，三星的好朋友们，新年好！新年好！我是台湾三星电子总经理郑永焕。今天是2022开年之际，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
整改开幕活动。正如刚才春联上提笔写的，匍匐生风，象征新的一年打得好彩头。我在这里特别感谢经销通路伙伴全国电子股份有限公司林总经理，还有到场的各位贵宾、媒体朋友们，给三星的高度支持。今天特别开心，在全国电子有指标性的大型门市，以全新的面貌展现三星智慧馆，可以服务大高新地区的大高雄地区的消费者。三星一向致力于创新且完整的产品体验，从手机、平板、穿戴系列，一直到家用电器，在全国电子独特通路特性下，我们希望透过三星的完整的生态圈以及解决方案，持续给消费者提供完善体验以及优质服务。最后在这里预祝新店开幕顺利，业绩长虹，也祝大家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耶，掌声谢谢我们的郑总，谢谢郑总，我们可以先舞台边先休息一下，谢谢。好，相信有我们郑总的祝福呢，在未来呢，我们的高雄民族门市呢，业绩一定可以蒸蒸日上。那今天呢，既然我们的三星智慧馆坐落在我们的全国电子里面，所以不免俗的要邀请到了我们中外贸长官、全国电子总经理林正勋林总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欢迎林总。啊，媒体朋友跟三星的伙伴，大家好。大约在4年多前，在2017年5月，全国电子第一间 Digital City 在高雄民族店开幕。那个时候，我们希望赋予 Digital City 新潮科技数位的个性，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计划将一楼最精华的地方要留给国际知名的厂商。那三星的行动通讯在国际上一直都属于领导的地位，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找三星的团队讨论是不是可以引进三星的智慧馆。那也感谢三星伙伴们的全力支持啊，让三星的智慧馆进驻到我们民族店。那也有三星智慧馆的加入，让我们全国电子第一间的 Digital City 获得非常大的成功，也为全国电子之后的成长打下基础。那到了现在，全国电子的 Digital City 已经有40多间，那已经变成我们现在最主要的店型，未来还会再持续的增加。那当然全国电子跟三星我们都会持续不断的寻求进步，所以今天三星智慧馆的升级重新开幕，我们就是希望能够带给消费者更舒适更一致的体验。那从今天开始连续6天民族店都有它专属的开幕活动。那明天1月7号开始，全国电子今年的春节破盘也要开跑了，那也欢迎大家来参观选购，谢谢大家，新年快乐。谢谢林总，我们林总先稍微留步一下，相信在林总的祝福之下呢，在未来我们一定可以欣欣向荣，业绩长虹，带给大家更好的服务。那今天机会真的很难得，邀请到这么多的长官来到我们的现场。那在现场呢，我们再次邀请我们刚刚4位长官、剪彩的长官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我们来拍一张大合照好吗？好，来我们长官上面请哈。那拍照的时候，我们可以先暂时拿下口罩没有关系，因为我们要拍一张大合照，露出你帅帅的一面。那我们请一日店长，欢迎再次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我们一起进行大合照。好，来。好，我们看一下我们正前方的镜头哦。好，有没有准？好。好，我们三星摄影大哥先挥挥手。好，我们看一下正中间挥挥手哪一位？3、2、1。好，我们右手边的媒体朋友照顾一下，来看一下镜头，3、2、1。
好，接下来我们换左手边的镜头。好，三、二、一。好，紧接着呢，我们要邀请到的是我们三星的所有长官贵宾，以及我们全国电子所有的长官贵宾一起来到我们的舞台前，一起来进行大合照。那我们台上长官，我们先往前站一点点，我们把后面的位置就是留给我们邀请的与会的所有长官。来，长官们不要害羞，是不是很害羞？来，欢迎我们所有的全国电子以及三星所有与会的长官嘉宾呢，一起来加入我们大合照。欢庆我们今天开幕庆的一个圆满成功！来，邀请所有的长官，一样我们拍照的时候先暂时拿下口罩，我们先不要交谈，先暂时拿下我们的口罩哈。好，我们邀请所有的长官，我们门市人员可以先稍等一下哦，门市人员先稍等一下下。好，我们三星以及我们全国电所长官，有都到齐了是不是？好，一样呢，看一下正前方的镜头，我们自己找位置找饭吃哈。来，我们贵宾们来看一下镜头，三、二、一，好，看一下右手边的镜头，三、二、一，好，换我们左手边的镜头，耶、yeah ，好，以及呢，现在呢，我们再次邀请我们三星所有的门市人员，欢迎来到我们正前方，来，你们先不要走，长官们先不要走，来，我们加入。门市人员来到我们正前方，来，我们这边请，我们一样可以先暂时脱下口罩，没关系，先暂时脱下口罩，因为我们拍照的时候不会交谈，对，先暂时站起来，好，我们看一下正前方的镜头咯，好，三、二、一。难得邀请到这么多朋友来到现场，我们邀请现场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拍照，好不好？好，那我们可能要请我们的媒体大哥们，可能要就是稍微留一点空间给我们，要邀请粉丝们来到这边来跟我们一起进行大合照。来，我们工作人员协助一下好吗？来，我们所有的粉丝朋友们可以转向我们。好，那没关系，我们等一下再拍这张好了，好不好？好，那。好，那我们没关系，我们再给大家拍一张好了。好，最后一张照片。好，摄影大哥，我们再一次哦。好，三、二、一。好，我们再给大家最后五秒钟的时间，把握机会。好，那因为我们今天有请我们的动态摄影，那我们等一下摄影大哥你倒数一下，我们摇一摇好不好？要挥挥手吗？还是摇一摇？挥手。好，三、二、一，耶，挥挥手。好的，我们现场所有的长官贵宾，就我们所有粉丝好朋友们，我们给他们一个热情的掌声好吗？恭喜我们今天剪彩仪式开幕庆圆满成功，谢谢所有的长官以及我们所有的嘉宾，谢谢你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收一下我们的小看板哈。那以及呢，邀请我们的长官。以及我们的媒体朋友呢，可以来到我们三星家电区呢，来欣赏一下影片哈。我们邀请我们媒体朋友呢，都可以往里面呢来做移动，请工作人员来帮我们协助一下，因为接下来我们要有一个非常重要人物，要再次邀请我们一日店长果果来到我们的现场，来，再次欢迎哈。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一个非常特别的活动，因为刚刚有讲到过年要到了，所以又要买新东西了，过年礼物要来准备一下了，对不对哈？好，请问一下果果店长，我们接下来要准备的活动到底是什么？就是竞标，一元竞标，一元竞标，那划算的活动。对，所以如果大家想要用优惠的价格把我们的产品带回家的话，就是要把握今天的这个难得机会嘛。好，跟大家讲解一下呢，等一下游戏规则呢，我们就是一元来做起标，哇，超便宜的，一元起标，然后500块钱为一标，那得标价最高者的话，就可以把我们的产品带回家了，好不好？那我们待会儿得标金额呢，都会写在上面。那第一支呢，要来跟大家介绍到了的产品是我们 Galaxy Watch 4呢，它是44mm， 我来偷看一下这个颜色是什么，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好像是黑色的吗？对，没错，黑色的，对，黑色的。
44mm 呢，跟大家讲一下呢，它是我们的 Watch 4的手表，它可以追踪你每天的步数啊、运动时间、消耗热量，而且有95种的运动模式，你可以去做一个测量。因为95种其实真的很多，像是你会做的运动像是有什么？瑜伽，它有。对，然后还有跳舞，可能就是有氧。跳舞有氧，然后或者像是其实骑脚踏车啊、健身，它其实里面有很多种模式，你可以去做一个测量。而且呢，它还有睡眠侦测，就是它会记录你的，就是比如说深层睡眠周期什么的，对，深层睡眠啊，或者是浅层，你就可以知道说哦，你晚上其实到底睡得好不好。对，而且它还有心电图，你也可以做一个测量。再来就是它有一个跌倒侦测，如果你今天戴着手表，哎呀，不小心跌倒的话，长达1分钟的时候呢，它就会自动传送通知给你的紧急联络人。也可以打电话给他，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无论是在哪一个年龄层用拥有这只手表，其实真的非常的方便。对，所以果果店长，我们现在1元起标，500块钱为一标，有没有人想要当第一标啦？多少？500块钱。好，有没有要再往上加一点点的？真的好划算。1000。哇，有一次那一直短腰短腰一直跳的。2000。哇，直接来到了2000，是不是？来，后面是不是有举手熟的来？赶快，我跟大家讲话，这个很划算，原价9990元，目前竞标价格来到了2000，对，都不满2000，我就要卖它了，超划算，2500，是不是？好，现在价格来了2000，我来跟大家讲一下，等一下得标者呢可以上台来跟我们的果果店长呢来进行合照喽，来多少钱？3000块钱，哇！喜欢这只手表，但我觉得这只手表真的很值得。对，因为它原价9990，对，质感是很好的。对，它是我们的铝合金的一个材质，所以它戴起来其实非常的轻巧。对，有些人如果在运动的时候很会流汗，不用担心，因为它里面是做佛像胶的材质，所以非常的亲肤。那目前竞标的价格来到了3000块钱，原价9990元，目前竞标价格来到了3000块钱，有没有人要再往上？的外面的朋友，一位玻璃窗挡住的朋友，而且他们看杨子在拍卖会，因为在讲电话。对，一个对，有没有人要再往上加一点的3000？哎，是太远了，就是哦，原来是因为太远了。刚刚我们工作人员帮我们拉近一点。对，好，现在今天再来到3500，有人要再往上加一点啦，原价9990元，竞标价格现在来到3500，半价都不到，来多少？4000块钱。我觉得后面那个势在必得，对，真的。有没有在怎么样上来一起？4500，中间那个不想说。对，4500块钱。快进去落水家呢？对，赶快来4500块钱。有没有在网上加的？对，还有没有人要？还有没有人要？来后面好朋友，4500块钱，原价9990元，目前还不到半价。对，现在等于就半价都可以带回家。还有没有4500？想要再更往上加的？4500往上加的。幸运的得主喽！这样我等一下喊三声喽，大家就会看着他，就是可以上台跟果果拍照。而且因为刚刚其实有讲嘛，就是我们前10名有结账的话，对，就还可以就是享有你的签名照，又没有那个拍立得。对，大家还记得吗？对，我们今天买我们三星的产品的话，前10名我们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跟签名，好不好？以及上台来跟大家合照的机会。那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4500块钱，有没有人说？难得，而且跟大家讲一下，你要接收讯息什么等等都可以，因为像是比如说 Instagram 啊、Line 啊、Facebook， 它都可以接收通知，电话都可以，电话也可以，它还可以拨打电话，还可以省送配，还可以听音乐，哦，就是等于是不用手机就可以直接支付结账，哎，很方便哦。有没有线上好朋友再往上加一点的？来多少？5000。我等你很久了，你终于开口了，因为是新面孔，对不对？5000块钱，好，5000块钱，有人再往上加一点的吗？要不要再往上加个500、1000、1500的？有没有人再往上加？现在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现在差不多一半，半价，对，差不多半价，来多少？5500块钱。中间那个就是现在就是大 PK， 还有你们两个站得比较远一点，那我可能有点担心。好，现在今天价格来到了5500块钱，有人要再往上加了吗？有没有人？刚刚后面不是有个短腰腰吗？他是不是他弹去那边了？弹去别边是不是？来，5500
百块钱，原价9990元的 Galaxy Watch 四，四是 mm 呢，它的颜色是黑色的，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5500元，有没有再往上加一点的？加个500块也可以哦，加个500块就可以把它带走喽。来，有没有再往上加一点？5500块钱，如果你们都没有要加，我就要喊三声了耶！三声，好不好？三声我就要送，我就不是送给他，我就要让他用5500直接优惠带回家哎！没错，超优惠。新春礼物买了没？还没有买的话，赶快赶快，不要假装在摸我的头，这样我也很想要。这个真的送长辈啊，什么都很适合。对，自己也很适合。来，紧急功能，5500块钱，有人要吗？如果没有人要，我要喊三声哦。会不会有人？刚有一个人手一直这样举一下，举一下。怎么怎么想要吸引我？举手我就要喊哦。好，如果都没有人的话，我就要喊三声哦。我就让他接受大家嫉妒的眼神哦。好，5500块钱，一，哎，多少？6000块钱，6000块。我大哥，我终于等到你了，6000块钱。啊，我们工作人员记得帮我看着那位大哥，因为他比较远。对，大哥在后面。对，6000块钱，有没有人要领？6000再更高的，原价9990元，现在价格来到了6000块钱，有吗？如果没有人要再往上加的话，要喊三声喽。6500块钱，天啊！哇，中间这个就是很厉害，他真的还想要这只，对，他势在必得，他一定要把这个带回家。哦，6500块钱，6500块，有没有人往上加？没有的话，直接要喊三声喽。好，还是你如果喜欢在我喊三声的时候突然杀出来，我也是蛮开心的。好像蛮多人喜欢这样，对，很多人喜欢这样。来，6500块钱一次，好，6500块钱两次，好，6500块钱三次，恭喜成交。先暂时脱下口罩，等一下我们再戴起来就好。然后请工作人员来帮我们协助一下。恭喜呢，以6500块钱的优惠价格呢，把我们原价9990元的 Galaxy Watch 四呢，给轻松的带回家。好，恭喜你拿到今天的新春礼物。那等一下呢，我们这边左手边来稍等一下，对，我们稍等一下，因为等一下呢就可以马上为你快速的进行结账的动作喽。哇，我们工作人员很贴心，好像是特别帮他拿手机拍照。好，我们请工作人员来我们协助一下喽。哎，你也是，你这是哪一只三星爱用者是不是？哇，他也送我三星爱用者哎。对。来，我们这一张3、2、1，好，我们恭喜这位幸运的得主，给他一个掌声好吗？谢谢你，谢谢。稍等一下，要赶快抓住你，要不要赶快收的？好，刚刚我觉得一只手表好像有点不太够，因为其实刚刚后面厮杀的还蛮厉害的。对，我们再是想要手表。对，我们再来一只手表好了。来，我们看一下这一只手表的颜色。哦，这只手表不要不一样，它是我们的钛灰银色。好，钛灰银色一样的是我们的 Galaxy Watch 四，然后可能太远，给大家看一下。对，近的来看一下钛灰银色。好。小云自己是到旁边撤退，避免被起哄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呢，这个颜色呢是我们的钛灰银色 Watch 44mm。那一样呢，亮哎，一元的方式来做起标，500块钱为一标。那这是最后一只手表了，如果你真的想要买手表用优惠价的话，就剩这只了，好不好？等一下，你们就不要再忍耐了，不要再欲擒故纵了，我们喜欢直接来，好不好？好，一元起标，有没有让到第一标的？来多少？2500，是不是？哇，第一个就买了2500，有没有让他？有没有让他继续往上加一点？好像是刚刚那个呆呆呆。哎，对，哎，那个刚刚外面那个呆呆呆先生，3000，是不是？好，现在换两个人在呆了。哎，来一起呆。3500，不要让你们两个站那么近，可以吗？不要打架，真的，好不好？3500块钱，有没有再往上加的？500块钱有一标。多少？4000吗？5000块钱，价格来到5000。哎，你们刚刚第一次是在忍耐什么？没有，我看到很喜欢这个颜色，比较喜欢颜色，其实在等待这个颜色。对，这颜色真的很好看，就是男生戴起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表，哎，4000，哎，刚刚有人喊5000的啦，大哥。对，没有，我这里视角那个看不到。哦，视角看不到，现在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表带。
都可以换。对，不止我们的这个灰色，其实你可以换其他颜色，红色啊、绿色啊，各种新年到了换红色。哎，它只是这个表框的地方一点点不一样。对，表带只要符合20mm的，你都可以自由去做一个更换。没错。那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5000块，请问5000大哥你在哪？你在哪里啊？在那边，好，我看到他了。帅哥，好，有没有人再往上加一点的？5000块钱。哇，这个已经还是不到半价，原价9990元，9990元，现在呢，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有人要再往上加的吗？加个500块，你就拥有它喽，好不好？还是要再靠近一点点就可以拥有。来，现在它不够仔细吗？来到了5000块钱，应该是 Watch 4 44mm 呢，灰的颜色是我们的钛灰，硬色非常漂亮。表带的话都可以自由去做一个更换，而且又是十五种运动模式。来，外面的朋友也可以举手好不好？喊个价格，我们就可以就是最高价让你得标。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来，有没有人要再往上加的？后面短短短的大哥们，你们可以再短个两下，我不介意。好，现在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有没有人要再往上加一点点的？价格500块钱也可以，哇，超优惠的！你的新春礼物，第一个礼物你就拿到了，好不好？超帅的手表，可以上台拍照，等一下还可以进去跟我们的果果近距离接触呢，他会送你他的一个拍立得的照片加上签名哦，好不好？有没有人再往上加一点？5000块钱，5000哦，要这么优惠，要这么便宜他了吗？大家来，如果都没有人，我就喊三声喽，还是没有突然杀出来，我也是非常乐意啦，好不好？好，现在我们 Galaxy Watch 4原价9990元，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5000块钱。对，5000块钱一次。5000哦。5000五是不是？5000五，喜欢塞这种中间的。哦，你们真的好爱这样，还是我每次就一直塞而已，他们就一直在喊。就是一次这样。好，5500块钱，还有人要再往上加的吗？5500块钱。来。有没有人在网上加个500的？还是又要跟刚刚一样，在最后的三声就是按耐不住，想说有可能的。对，好，5500块钱，有没有人在网上加的？这个好像是比刚刚，我们刚刚竞标是6000，对不对？6500。哇，比刚刚还要便宜，你们看到吗？好，5500块钱一次，5500块钱两次，哎，怎么样？5500块钱三次，恭喜成交！耶！大哥你在哪里？欢迎来到我们的舞台前方哦。好，我们待会儿拍照的时候可以先暂时脱下口罩，因为拍照的时候不会讲话。好，我们看一下前方镜头，有没有带手机？要不要给我们工作人员拍一下？好，然后我们也请摄影大哥呢来协助一下，帮我们拍上美美帅气的照片哦。我们可以先暂时脱下口罩，对。那我们看一下前方镜头，好，摄影大哥镜头，3 2 1，好，我们动态摄影师要不要也摇一下？耶，挥挥手，啊，好开心哦，5500就可以买到我们原价9990元的 Galaxy Watch 4号。好，我们看一下镜头，好，我们看一下镜头喽，3 2 1，耶，好开心哦。可以用这么优惠的价钱呢，把它轻松的带回家，新春礼物终于到手了。好，我们给这位幸运得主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谢谢你，谢谢。我们这边等待一下哈。好，刚刚竞标完了我们的是手表，接下来我们竞标平板好不好？哇，我们这一台平板也是非常多人喜欢的，来，赶快。这个平板呢，它是我们的 Tab S 6 Lite， 来，一样呢，我们来看一下，偷看一下它的颜色，颜色在哪里？来这边。好，它的颜色是蓝色，对，蓝色的颜色。来，我们一样请果果来挥挥看给大家看一下。对，这个颜色呢非常的漂亮，它是我们的 Tab 6 S 6 Lite， 那它有杜比环绕的双喇叭，所以它的音质效果非常的好。电量呢是7040毫安培，7000哦，它其实比手机多很多，所以如果平常我们在追剧啊、玩游戏的话，它都非常的方便。而且呢，我们有附上一支 S Pen 呢，可以让你去轻松做一个使用，而且它是直立的吸附。支援4096G，而且支援了 1TB 的扩充，哇，它有直接附笔哦，对，它有直接附一个 S Pen， 非常的方便。对，然后这一台呢，它是 WiFi 版本的，原价10900，有没有人想要当第一标的？来，多少？2000，4000，我们根本想输，5000，他们比较。
喜欢平板，是不是？我签，来，哦，我签五，是不是？我算一点，我们六千，来，来，两个都六千，谁想要再高一点的？六千五，啊，六千五，是不是？好帅哦，六千五，有没有人再往上加一点的？六千一万零九百，哇，刚刚那个速度已经快到我们小天使，没错，来不及写，来不及写，有没有？那真的很值得，对，就是因为平板，其实我觉得它就是不管什么功用，可能看剧啊，或是有一些人喜欢拿来画画，像我自己有平板，也是很喜欢画画。对啊，它书写啊，或者是绝句，其实都很方便。对，原价一万零九百，现在的价格来到了六千五百块钱，哇，超划算的。对。元的平板，你今天万元不到就带回家，也太棒了吧！好，现在价格来到6500，有人在往上加一点的吗？有没有人在往上加一点点的？我们的新春礼物要来给大家呢，用非常优惠的价格带回家。这个颜色是蓝色，非常漂亮，而且刚好符合我们三星的颜色哈。现在价格来到6500，有没有人要带？往上加一点点的 WiFi 版本，64G， 再来听到哈，64G， 原价10900元 ，10S6 Lite WiFi 版本64G， 颜色是蓝色，建议售价原价呢是10900，现在竞标价格来到了6500块钱，有人要再往上加一点点的吗？加个500块。或者是你想要加个3000块，再加个500块，可能都可以把它你的带走喽。来，6500块钱，有没有人要往上加的？还是你们又要等我喊那三声？可能又三声的。真的，他们喜欢欲擒故纵那个感觉。好，现场所有好朋友，有人要往上加的吗？加个500块钱也可以哦，你就可以把它带回家喽。优惠的价格有没有？6500块钱一次。6500块钱两次哦，6500块钱三次，恭喜成交耶！恭喜这位大哥，划算的价格哎，真的，一样的，移动你的脚步来到我们的舞台上呢，可以来跟我们今天的一日店长果果呢来进行大合照，可以先暂时脱下口罩，没有关系呢，我们看一下前方镜头。摄影镜头，那我们今天有请动态，待会儿可以对着动态摄影狂挥手。好耶！好，我们看一下镜头，最后是我们这位得主自己的手机，好，看一下镜头喽。好，再给3秒钟的时间，三、二。又嫉妒的眼神，好，谢谢你来，我们幸运的就可以这边请哦。好，谢谢我们的果果。好，我们的一元竞标结束了，接下来呢是我们的结账时间，因为今天呢有邀请到果果一日店长来到现场呢，就是要来为大家做结账吗？那我们请工作人员呢先帮我们带一下我们的店长果果来到我们的柜台呢来准备一下。我跟大家讲一下呢，今天呢购买我们三星所有不限哪一个机种所有的产品，前10名结账完成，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你跟他的合照加签名，好吗？所以大家把握机会好不好？前10名所有的产品都可以。好，那现在时间留给大家，我们3点钟之前果果都会待在我们的柜台来帮大家结账，所以3点钟之前有结账完成前10名的话，我们都会送合照以及我们的签名咯。所以呢，现在邀请大家呢都可以移动脚步呢来到我们的里面呢，要来进行提压。我们果果在拍我们的产品照片，是不是？所以大家再稍微等待一下哦，因为今天呢我们三星智慧馆是我们的新开幕活动，所以呢我们的优惠其实非常的多。今天如果你有来购买我们的2款折叠机的话，是我们的 Z Flip 3或者是 Z Fold 3的话，我们今天现场会加码送你市价3600的一个不粘锅，它是 B 卡牌子的，是非常的好用哈。今天呢买手机直接送给你，加码呢，今天如果你买的是我们的 Fold 3的话，我会加码呢送你一个 S Pen， 哇，今天优惠怎么会这么的多？以及呢，今天如果你买 Flip 3的话，一样呢，今天加码送你平板以及呢我们的一个车用空间清洁机。大家没有听错，刚刚果果手上拿着那一台手机，今天买手机送平板，送一台 A7 的平板加上车用空气清净机。买手机
第三送你我们的平板加车用空气清新机，没有问题哈。好，那现在呢，邀请现场所有的朋友们赶快移动你的脚步呢，来到我们的现场进行体验咯。那我们前十名有结账完成的朋友呢，待会儿呢都可以来跟我们果果合照，获得我们果果的照片呢以及我们的签名哦。所以请大家小心脚步，因为刚好我们的台前有一个小舞台，所以请大家在路过的时候呢不要跌倒哦，请小心脚步哦。好，邀请了我们现场所有的好朋友呢赶快加紧你的脚步哈。我们今天现场呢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云日店长 Passion Sister 的果果呢来到现场呢，来担任我们今天的开幕云日店长。那现在呢他正在为大家来做结账的动作，只要你购买任何产品，任何产品都可以哦，前十名的朋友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以及签名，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因为名额只有十名而已，我们就是送完就没有咯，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当然如果你想要来体验一下我们的折叠机也可以，这一次呢我们的 ZP3 以及 ZP3 呢都有非常多的一个好康优惠呢要来送给大家，正如刚刚呢小雨来跟大家讲的，我们今天购买我们的两款折叠手机有送你市价3600的 Vita 的一个公仔锅，以及呢买手机送平板，来跟大家讲一下哈，我们今天买 Flip 3会送你一个平板，买手机送平板加上车用空气清净机，没有错哈，因为小雨已经拿了麦克风讲了，所以这个是就是确真价实的哈，来跟大家讲一下，买 Flip 3我们会送你一台 Tab AT Lite 的平板加上车用空气清净机，所以今天呢我的一个开幕期的优惠真的是非常的划算，请大家呢来把握机会，因为呢果果今天呢担任我们店长，结账时间只有到3点钟为止哦，3点钟之前如果你有来选购我们三星任何的产品，任何的产品前十名的话，我们会送你果果的签名以及加上照片哦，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因为今天机会真的很难得，我们的一个开幕季呢特别邀请到了 Passion Sister 的果果呢来到现场呢来担任一日店长，那目前呢果果人正在我们柜台呢来帮大家进行结账的动作，所以呢前十名的朋友赶快把握机会，以及刚刚有竞标三个产品的一个新得主呢现在就可以移动你的脚步来到我们柜台呢来进行结账的动作了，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把握机会，如果有人还没有看到 DM 的话，来小云赶快拿给大家一下，来我们请小天使帮我拿一下我们的 DM 给大家看一下，来告诉大家今天到底有多优惠，今天选购我们 Zipli 3的话我们会加码送你平板一台 Tab AT Lite，买手机送平板，现场所有好朋友借我你的耳朵，今天买 Flip 3手机我们会送你 Tape AT Lite 的平板一台加上我们车用的空气清净机，所以请大家呢把握机会，因为今天的一个优惠哇实在是太丰富了啦，来到我们全国电子呢它就是有这么多的一个破盘优惠价，请大家呢要来好好把握我们的机会哈。那邀请呢我们现场所有好朋友赶快把握机会，我们可以把 DM 呢放在我们的桌上让大家知道我们今天优惠其实非常非常的多，还有加码送你我们今天的 V 卡不粘锅，哇今天的礼物太多太丰富了吧。好，我们再跟大家讲一次呢，刚刚呢果果在一开始现场呢有来跟大家分享到了我们 Z Flip 3这款手机，也就是他刚刚手上拿着的紫色的手机，那一款手机是我们的 Galaxy Z Flip 3折叠手机呢，今天买 Z Flip 3送你 Tab AT Lite 平板一台加上我们车用空气清净机加上我们的 V 卡不粘锅，哇今天礼物真的是太多太优惠太丰富了啦，欢迎大家呢赶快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再跟大家讲一下，买 Flip 3的话送你锅子送你空气清净机，来我们背面转一下再送你我们的 Tab AT 平板，是不是很优惠，赶快把握前十名那边请好，欢迎呢我们现场所有好朋友赶快加紧脚步把握机会咯，再跟大家呢再次的布达，今天呢选购我们 Galaxy Flip 3呢会送你 Tape AT Lite 它是限量的，请大家把握机会，以及加码送你车用的空气清净机，它是我们钢铁人的一个造型，加码送你一个 V 卡不粘锅市价3600，今天送的礼物真的是非常的丰富的，请大家呢把握机会，只有前十名的幸运朋友可以获得我们的签名加上照
OK 的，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好吗？来邀请我们现场所有好朋友。当然呢，除了我们今天的选购之外，如果想要来体验手机的话，一样非常欢迎，因为我们是全新开幕嘛，欢迎大家呢来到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呢，我们今天开幕季现场可以看到呢，全新的变革呢展现给大家。那当然呢，今天现场呢，除了有我们手机产品，当然还有我们的平板，以及我们穿戴式配件，以及呢，在我们的角落还有一个三星家电区，欢迎大家呢都可以来参观选购哈。那今天呢，我们一日店长呢邀请到了 Passion Sister 的果果呢来到现场，来跟大家做一个见面。那今天呢，有非常多的优惠呢要来送给大家。那今天我们店长果果呢有带来的优惠呢，就是在三点钟之前呢，前十名完成结账的朋友，任何产品都可以哦。你不管买哪个产品，你只要有结账，前十名就可以获得跟果果的合照以及我们的签名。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喽！我们邀请了现场所有的好朋友，赶快加紧您的脚步，来看一下店长。哇，店长这边今天很多人，没有来前十名就可以获得拍照加签名。前十名买任何产品都可以，任何产品都可以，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想要买耳机或者是手机、平板、穿戴式配件，或者是都可以，请大家把握机会。任何产品都可以。现场看到果果非常多的一个粉丝呢聚集在我们的门市，那如果有人想要结账的话，请来找小云，小云把你带进去好不好？因为我们今天现场来了非常多人哈，来再次跟大家讲一下，无论你买任何的产品，前十名呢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以及签名。前十名任何的产品，什么叫任何的产品呢？无论是手机、平板，或者是穿戴式配件，或者是手机壳、无线充电卡、充电线，今天通通都可以。任何产品前十名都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加签名。三点钟之前哦，请大家把握机会喽。等一下的三点钟，所以呢，时间有限，请大家把握机会。三点钟之前购买产品的话，前十名呢就可以获得我们今天的一个就是拍照加上签名，请大家来把握机会哈！欢迎呢我们现场所有好朋友呢，来赶快把握机会喽！好，现场的大家有没有人要结账的？来，请找小鱼，小鱼把你带进去。好，欢迎大家呢，加紧脚步把握机会哦。任何的产品都可以，前十名都可以。最近有没有缺？比如说充电盘啊，我们充电盘也算哦，好不好？充电盘也算。最近有缺手机壳吗，大哥？有没有缺手机壳？或是缺我们的充电线？任何的产品前十名，你就可以走进去跟果果拍照签名，好不好？任何产品来逛一下，我们看我们的手机啊，或者是平板，或者是穿戴式装置呢，今天都可以哈。来邀请呢现场所有的好朋友，赶快将您脚步保护住。买表带也可以哦，买表带也可以。任何产品，只要是三星的任何产品，它挂着三星，今天通通都可以，好不好？
前十名结账的朋友，前十名结账的朋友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加签名哦。任何产品都可以，有什么想问的？表带也可以，好不好？赶快把握机会，因为他结账，你要结账了是不是？来，我带你进去，是不是粉丝太多了挤不进去？来，店长，我们这边有人要结账。来，我们这边的粉丝朋友借我过一下，来来来，请大家小心。来，粉丝朋友们借我过一下哦，我们有人要结账，好不好？有人要结账，来，宝贝儿，我在你们后面。来，给我一条通道，好不好？来，请给我一条通道哦，不好意思，来，谢谢您，来，来，请大家小心，给我一条小通道哦，谢谢您，不好意思哦，不好意思，谢谢您。好，我们这边请，来，来这边请，好不好？哇，今天现场真的来了很多人，我们这位朋友想要结账，来帮我们协助一下哈。来，邀请现场所有的大家呢，赶快把握这个机会。哇，好可爱，我们今天店长在刷条码，怎么这么可爱？来，欢迎大家。好，欢迎我们现场所有好朋友呢，赶快加点脚步把握。有没有工作人员可以帮我们协助一下？我们要结账，工作人员，我们要结账。好，你要什么跟我们工作人员说？好，我们工作人员来协助一下，这边有人要购买哈、哦。来，等一下，我们找店员好不好？主持人不会吗？来，我们工作人员来这边协助一下哦。好，我们欢迎现场所有好朋友，赶快移动脚步，赶快移动脚步了。今天现场呢，我们只要前十名完成结账的朋友，就可以获得我们果果的拍照以及签名了。机会真的非常的难得，请大家把握机会。今天呢，我们三星也很荣幸邀请到了明日店长果果呢，来到现场呢，来为大家做服务。那目前他人正在门市里面来进行结账，请大家把握机会，前十名可以获得果果的拍照加签名，任何产品都可以，好不好？主持人小鱼已经跟大家讲了，任何产品都可以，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哦。当然，如果你想要买折叠手机的话，也可以。哇，今天折叠手机的优惠实在是太丰富了啦！再跟大家讲一下，买手机折叠手机送你一台平板，以及车用空气清新机，以及一个 Vita 的不粘锅。今天优惠真的是非常丰富，请大家来把握机会喽！如果你要结账找不到人员的话，请帮我找一下挂着三星名牌的工作人员呢来进行结账哈。那我们只有前十名才有，请大家把握机会喽！那请大家小心一下我们的脚步，因为刚好在门市的门口有一个小舞台，请大家不要跌倒喽。好，那我欢迎呢现场所有的好朋友呢来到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高雄民族门市呢来进行参观选购哦。目前呢，我们的明日店长果果呢正在柜台呢帮大家进行结账的动作，请大家把握机会，因为店长的下班时间剩下最后15分钟了，好不好？最后15分钟，如果想要来跟我的店长呢来进行合照签名的话，把握机会，因为前十名完成结账的话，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加上我们的签名喽，来把握机会喽。那以及今天现场呢，我们 ZPD3 呢也有非常多的一个好康优惠呢要来给大家呢，今天购买 Galaxy ZPD3 呢，我们会送你一台 Tab H Lite 的平板，以及车用空气清新机，以及我们的低卡不粘锅，所以今天的优惠真的是非常的丰富，请大家要来把握机会，好不好？那因为今天现场人潮有一点点的众多，所以请大家不要推挤哈。想要来体验商品、选购商品的话，欢迎大家呢都可以移动脚步进来到我们的门市。那当然，今天现场除了三星手机之外呢，其实我还有三星家电区。如果最近大家有想要买电视、买空气清净机，或者是买我们的各种家电的话，洗衣机、冰箱，今天通通都可以哈。欢迎大家呢，有需要的话也可以移动到我们的三星家电区哈。那目前呢，我们果果呢正在我们三星的手机区呢来帮大家呢来做一个结账的动作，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因为只剩下最后的15分钟，店长就要下班了，赶快加你们的脚步喽。我们欢迎现场老朋友赶快移动脚步来到门市里面，如果找不到朋友，找不到服务人员为您结账的话，赶快来 Q 一下小鱼哈。来，我们邀请呢现场所有的好朋友赶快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因为呢今天万好荣幸的邀请到了 Passion Sisters 的
果果呢来到现场呢？因为大家都知道嘛，前两个月我们就是兄弟封王，相信呢可以借由这个好运气呢，来为我们的三星智慧馆呢来注入一股新的力量。相信在未来呢，我们三星智慧馆的业绩也一样可以封王，一样业绩红不让哈。那我欢迎大家呢加紧脚步把握机会喽。今天现场呢，我们邀请到了果果来到现场来担任我们的一日店长。那他的下班时间快到了，剩下最后的十分钟，请大家把握机会好不好？那再次跟大家布达一下，前十名有买我们三星任何产品的话，就可以获得果果的拍照加签名，请大家来把握机会，请大家把握机会喽。那如果需要结账的朋友的话，也可以用小步到柜台前呢，来跟我们工作人员来说一声哦。好，我欢迎大家呢，赶快加紧您的脚步喽。今天我们的优惠非常非常的丰富哈，今天来到我们的神秘电子，来到我们三星智慧馆全国包头品牌的门市现场呢，今天优惠非常的丰富，请大家把握机会。大哥想买平板是不是？我跟你讲，今天买 Blink 三送你 AG Live 平板，送你车用的空气清净机，然后送你锅子，超划算。再一次买 Blink 三送你锅子、车用空气清净机，还有平板一台，超划算，真的，赶快好不好？我们前十名呢？果果呢来做一个拍照签名的动作，好，再请大家把握机会，把握机会哦，好不好？那欢迎呢我们现场所有的好朋友呢，赶快移动你的脚步来这边的粉丝朋友，我再跟你们讲一次，来我们第一眼拿出来看一下，今天买 Flip 三，你知道 Flip 三哪一支吗？刚刚果果手上有拿到的吗？对不对？好，他的手上那一只手机今天会送你，买那一只手机送你菜杯机平板一台，送你锅子一个，送你钢铁人的车用空气清净机，超级划算，三个礼物送给你，好不好？所以真的要把握机会，好吗？好，当然呢，有要结账的朋友的话，都可以往我们前面来做一个靠近哦。今天呢，前十名有完成结账的动作，无论你买的是我们三星任何产品呢，都可以获得跟果果来合照签名的机会，所以请大家来把握机会哦。那目前呢，我们果果店长下班时间剩下最后十分钟，所以请大家来把握机会哦。三星的任何产品都可以，对。好，欢迎我们现场的所有好朋友呢，赶快加紧脚步把握机会。我们前十名的名额还剩下最后几个呢，赶快把握机会。我们的果果店长等一下就要下班了哈，赶快，今天只要购买三星任何产品，三星的任何产品呢，前十名结账的朋友就可以获得跟果果合照以及签名的机会，请大家把握机会喽。脚步呢，来到我们的柜台，由我们的果果店长呢来帮大家进行结账的动作。那当然呢，今天优惠也是非常的丰富，请大家不要错过这个难得的机会。来选购我们两款折叠手机的话，都会送你 B 卡的不粘锅，市价3600块钱，直接送给你。以及呢，如果你选购我们的 Fold 三的话，会加码送你 S Pen； 选购我们的 Flip 三的话，加码送你我们钢铁人造型的车用空气清净机，加上了 Tape A 七 Lite 的平板一台。哇，今天机会真的是非常的丰富。好不好，再来跟大家讲一次哈，欢迎呢我们现场所有的好朋友呢，赶快加紧脚步把握机会，好不好？今天的优惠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哈，来再次跟大家讲一下，今天买手机送平板、送车用后镜清净机哦，以及送一个锅子，所以呢机会很难得，请大家把握机会哈。我们欢迎现场所有的好朋友呢，赶快加紧您的脚步，机会真的很难得。来，果果店长们来跟大家来说一下我们的优惠好不好？好的，我们邀请大家呢来赶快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喽。好，我们 Kelly 的来一张。
车，好朋友们赶快加紧脚步哦。哇，好幸运哦，可以获得一张签名，谢谢这位幸运的朋友。好，好，店长，店长这边我们就是跟大家讲一下今天优惠是什么，好不好？来跟大家讲一下呢，因为刚刚我们还要结账，等我等我一分钟好不好？我们买刚刚你手上拿的那个 Flip 3的话，我们会送这一个，一个就是 Tab A 7平板，买手机送平板的，哇，好优惠哦。然后转到背面，送完平板再送你锅子，送完锅子再送你钢铁人造型的车用空气清净机，这是不是很划算？买手机送你平板、锅子、车用空气清净机，对，买一送三的概念，所以大家把握机会好不好？因为虎虎店长要下单了，好，邀请的大家呢，赶快移动脚步，我们前十名可以获得虎虎的照片以及签名哦，请大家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今天呢，购买三星的任何产品呢都可以，所以请大家呢赶快赶快加紧你的脚步哦，因为虎虎店长等一下马上就要下班喽。那当然，对于大家今天我们产品上有任何的问题呢，欢迎大家呢都可以来到我们的展桌呢来去做体验，今天的优惠非常非常丰富。不要错过这个难得的机会哦，邀请大家呢赶快加紧你的脚步，我们的活动时间剩下最后几分钟，剩下最后几分钟，请大家来赶快把握机会咯。下最后不到十分钟了，所以呢，如果你还没有就是挑选好你的商品的话，赶快加紧脚步挑选好你的商品呢，因为我们只有限量前十名，前十名可以获得我们果果的照片以及签名号，所以请大家呢来把握机会，而且那个拍立得非常的 cute， 你可以带回家做纪念，然后上面还会有我们果果的签名号，请大家赶快加紧你的脚步。合照的时候可以暂时脱下口罩，但是我们合照完了之后呢，记得我们要再把口罩戴上去哦，我们要来保护我们果果的安全，好不好？因为防疫期间嘛，我们还是要照顾一下大家的一个健康哈。那请大家呢赶快加紧脚步，把握机会。那等一下三点钟的时候呢，也会再次邀请果果回来到我们舞台上呢，再次跟大家做一个见面。所以请大家呢赶快加紧您的脚步喽。前十名有完成我们结账，买任何三星产品都可以，就可以获得果果的照片以及签名哈。所以请大家把握机会，那个人合照的时候呢，可以先暂时脱下口罩，但是合照完记得赶快把口罩戴上去哦。那等一下呢，我们三点钟呢也会再次邀请果果回来到我们的舞台前方呢，来跟大家呢来做一个见面，所以请大家呢来赶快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那今天现场呢，我们折叠手机呢也有非常多的一个优惠，刚刚呢果果店长有跟大家分享了一下 ZV3 这一款手机呢，如果你今天购买 ZV3， 我们会送你 ZV7 Lite 的平板，加上我们的 Vita 布展锅，加上我们的车用空气净化机，而且它是钢铁的一个造型，非常的 cute， 所以请大家呢赶快加紧脚步把握机会。那当然呢，我们另外一款折叠手机，我们的 Vivo 3它有非常多的优惠，今天也是一样会送你 Vita 的布展锅，加上我的 SK 一支呢，让大家呢购买我们货回去呢，还有一支笔，可以来去做一个书写的动作，所以请大家呢。好，请大家把握机会咯，目前我们距离我们活动结束的时间剩下最后的五分钟，剩下最后的五分钟，所以呢想要来捕捉一下我们果果店长镜头的话，赶快准备好你的手机相机，因为他马上
一起看一下。
所以请大家呢再次稍微等待一下下喽。手手可以拍手，对不对？好，我们尖叫声在哪里？欢迎果果队长再次来到我们的现场，耶、！哇，果果队长刚刚是辛苦起来加班了，是不是？刚刚还加班。我想问一下，店长，你今天担任我们三星的一日店长，我们非常的荣幸。那有没有什么心得可以跟我们分享的呢？就是很开心，就是可以在新的一年很快有活动可以见到大家，然后就可以见到大家都平平安安的，然后之后更多活动上可以看到熟面孔和新面孔。哦，没有错，所以记得呢，待会我们之后果果店长的活动呢，希望可以再次见到大家。那今天我们三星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果果来到现场，我们跟大家讲一下优惠。我们店长等我一下，因为跟大家讲一下，今天优惠真的很多。因为刚刚一开始我们不是有跟大家介绍了一下那个 Z3， 对，就是你手上拿那一款非常漂亮的 Z3， 跟大家讲一下，今天购买 Z3 的话，我们会送你一台平价 A7 Lite 的平板，没错，买手机送平板，你有听过吗？买手机送平板之外呢，来我们来看一下，有再加码送你一个 Fika 不粘锅，这个要3600，再加码送你一个车用空气清新机，而且它超 cute 的，它是钢铁人的造型，对，钢铁人的造型。所以再跟大家讲一次，我们今天买 Z3 送什么？送平板，对，然后送我们的锅子，跟送空气，对，车用空气清新机。今天送的礼物真的非常的多，所以请大家要把握机会，好不好？以及呢，今天来到我们现场，如果你有来体验手机，并且打卡拍照标记一位朋友的话，在你们的左后方有没有看到一个我们三星的小摊贩？有没有看到？对，好可爱哦。对，他是我们三星呢跟七月的人一起所联名的。对，一起所联名的一个就是太阳饼，然后会送给大家。体验手机打卡拍照的话，就会送给你们，所以请大家呢，待会也可以进来体验手机，好不好？